师傅不见了，你上谁去喊冤？哎呀，哼，管他什么七十二洞大小妖精，巡海夜是土地公公，雷公电母天兵天将，托塔天王太白金星，太上老君不好使，西天佛祖都不行。咱这山高皇帝远，只听说远来的和尚会念经。欧美米巴米红，我希望书包变得越来越轻，每个人都有一个智力魔棒，同学们都很有爱，还能天天受到老师表扬。我希望想玩就玩，想唱就唱，穿上带弹簧的鞋子，一步跨过大河，登上山岗。我要是一只小鸟，就从海面上飞到雪山，捧一朵浪花送给你，捧一片雪花送给你。太阳出来照四方，它的好处不寻常。太阳不晒，草不绿；太阳不晒，苗不长。我喜欢出发，凡是到达了的地方都属于昨天，哪怕那山再青，那水再秀，那风再温柔。秋天的雨带给大地是一曲丰收的歌，带给我们小朋友是一首幸福快乐的歌。如果我是一朵雪花，你猜我会飘落到什么地方去呢？我愿飘落到小河里，变成一滴水，和小鱼小虾快乐的游戏。乌龟一步一步地向前爬，秋子跑了一会儿，回头看不见乌龟，他很得意，就想：乌龟爬得真慢，我睡一觉，等它爬上来，我再跑，我仍然可以得第一。我是一株百合，不是野草，唯能证明我是百合的方法，就是开出美丽的花朵。当你黄昏时，拿了灯，到牛棚里去。我便要突然地落在地上，又成了你的孩子，求你讲故事给我听。你到哪里去了，你这坏孩子？我不告诉你，妈妈。那就是你同我那时所要说的话了。一张张断尾巴逃跑了，小壁虎爬呀爬，爬到小河边。飞不高，我正忙着捉虫子呢。是要下雨了吗？小白兔往前面的池子里一看，小鱼都游到水面上来了。雨改变了山林的颜色，阳光下山林的色彩层次多得几乎难以辨认，有墨绿、翠绿，有淡青、金黄，也有火一般的红色。在寒山寺的钟声里，我倾听着我的南方；在富春江的萝卜里，我拥抱着我的南方。我的南方啊，小桥流水，杏花春雨，莺飞草长。青春是一首美丽的诗，是一支动听的歌，让我们真诚地把握住它。桂林山水的清奇俊秀，杭州西湖的浓妆淡抹，黄山庐山的云雾飘渺，长江黄河的波澜壮阔。谁在一朵花里唱歌？一朵在窗台上灿然开放的丝瓜花，大清早花朵里有圆圆的嘴唇，纷纷扬扬来自遥远的天国。我的爷爷在静静的雪夜里讲起他小时候的故事，他快活的也像一个小孩子。